把你扶做成皇帝，你满脑子却是这个丫头。我追求皇位，是为求您出宫。好不容易见面，哀家有东西要送给哀家，文小闺女，就要许多好料子。给你做了千金，你的身形。 好像和几年前不一样了。都是哀家的错，哀家应该派人去宫外给你量好了再给你做的。哀家马上。你给我想你救出去。儿子，如今你已经出宫了，有将你我捉弄，为何用啊？如果您是要权，用了何用？ 我只想你堂堂正正地坐上这一皇位。皇上，我求求你放了他吧！皇上，血祭为奴，皇帝，就让他做最低贱的人。愣着干嘛呀？还不给哀家倒酒？这杯酒，哀家来倒，我取些故事是终。大逆不道的东西，滚！你要干嘛？放手，放！还是有朝一日。 本是爬上高位，如今我是镇北大将军，手握十万兵权，可是人人瞧不起他。你这狗奴才，人人唾弃他，出身低贱，今有反意。你不是说过，我是狼子野心，不得好死。我只想让你践踏这个朝廷，毁灭。
你们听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把后宫里所有的发配充军，所有的女人逐出宫去。不，姐姐，你上来就玩这么大，不至于吧？还有啊，那些不听话的朝廷臣子、王孙公子，通通杀。 一个也别留，速速传令下去，吩咐地方官，让他们加重赋税，违者格杀勿论。景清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来，把他压下去，严加看管。不是，走。景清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乖，皇后过得可好啊？要杀就杀。 我这种把戏有意思吗？让你生不如死，更有意思。空的双手无人回首，软语又还手。若情的事情，让开！觊觎皇位，图谋不轨。皇上，你为何出去？朕就是看不惯，你处处都护着他。 可敢和朕打个赌吗？酒，这儿有两杯酒，只有一杯有毒，既往不咎，包括太后。不要喝！臣弟谢恩，王爷。 臣弟知道两杯酒都要毒，只求皇上放过太后。臣弟，谢恩，王爷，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放开！我不放。 就死这儿，死就死吧，我又不是没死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但要是你背着我做了什么我不知道的事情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你以为你很了解我？我信。只要你淋雨了，什么都不怕。 谢君，简直惨无人道，丧尽天良！他居然开闸泄洪，放任饥荒！
可知夜闯将军府是重罪啊。谁让你进来的？正是你。你谁啊？这云梦坊乃京中妙处。此事与他无关，无非一死吗？青青，这次我一定不会让你受伤。你以为我身染重病就治不了你们吗？来人，拖出去，刑莫刑！我看谁敢！让开！你不能杀他。你让开！他是我喜欢的人。我没有办法，我一定要救他。逆子，若不是皇室无难定，哪轮得到你兴风作浪？我会永远留在你身边。昨夜心头尽挂，今朝眼底泛花。皇上。你还记得这花吗？嚯，今日既已听见机密钥匙，便不能留姓名了。嗯，
傻傻的，憨憨的。你说什么？说你傻。你才傻，我都要杀你了，还睡得跟猪一样。就算你要杀我，我也会保护你的。既然你喜欢演戏，那我就成全你。你疯了？我是疯了，我差点为你放弃了大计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到底用什么办法让我满脑子想的都是关于你的事情？是我错了，一开始过来的时候我生气了好几天，但是我忘了，像你这样的角色一定活得不开心吧。你做这一切其实只是为了忍到替你母亲出头的那一天。你到底知道什么？我决定把太后娘娘给放出来。禁足太后乃先帝的遗愿，你这么做乃冒天下之大不韪。我要是连让你们母子团聚这点能力都没有，那我当这个皇帝还有什么意思呀？锦卿该如何偿还？这哪能还呢？你不可以不还吗？锦卿许诺此生不负。你喜欢就行了。流水空山落下，你的身影如画，悠悠空灵失色，心乱如麻。情深难免害怕，偏偏还故作豁达。我早已经丢盔卸甲，只想生生世世在你的耳畔悄悄说情话。愿为你放下万千的荣华，和你携手走天涯，从青丝一路到白发，写到是寻常人家。万岁，万万岁，皇万岁，万岁。